长期小孩容易咳嗽，一感冒也容易咳嗽，这样来说，让我在临床治小孩这个咳嗽呢，我觉得小孩这个消化啊、肠胃这个，其实也和好多是和小孩喂养有关系。平时爱吃油腻的，爱吃一些这个巧克力呀，吃一些甜食啊，吃一些这个容易按中医上来说容易上火的、代谢慢的，他在体内